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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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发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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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什么？恭喜什么？恭喜啊！我们又获得了一个重大突破。因为从 Biking 这个主频道开始，我们最早有开箱车子嘛，然后开箱安全帽、开箱人身部品嘛。哦，那到后来克里夫山这个副频道的时候，我们开玩具、模型、乐高。到今天，我们终于又有全新的突破了。我们来开箱3C 产品。哎呀，大突破！大突破！大突破！哦，今天我们要开箱的产品呢，就是 ASUS 的外接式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对，那看到这边很多人就疑惑，关我们屁事？音效卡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其实这个很简单，就是ASUS他们有看到我们的影片啦，那他们发现说，第一，我们平常有在拍影片，那影片过程中，像上次那个车展的时候，它就有很多的杂音嘛。对。那如果那个时候有一个降噪麦克风的话，它是不是可以把周围的杂音给降低？那这个不止大家听起来舒服，我心情也会愉快。哦，因为上次做车展的时候，我做了一个快报嘛，录得很开心啊，你也拍得很开心嘛，剪得也很开心啊。但是我看到后台的时候，我不欢喜，为啥？因为那只不能盈利。开场的时候收到那个现场的音乐现场音乐太大声太清楚的时候，他那个后台就跟你说，你这个有版权问题，那一只就不能下广告，浪费我的时间。好，那这个呢，或许他就可以把一些杂音给处理掉。对，那再来就是，其实我们拍片的时候啊，前阵子上了一支他这个当三宝的影片，那底下就有人留言说，你们会用麦克风，会用这个手机联络一下吗？其实会哦，就是像有一些画面，我们等于是埋伏式，就是我摄影机是摆那个定点，那我车子会从看不到地方骑出来，可是骑出来的时候，我并不知道在你们这边是什么状况。搞不好有大车过来啊，砂石车过来啊。那如果这个情况下，他们就会跟我说，小三先不要过来，有车，那就可以避免一些不必要的风险了。好，但是我会有个困扰，就如果说像我们平常在拍台20那一段，它很安静，你们讲话我都听得清楚。可是比如说上了快速道路，有时候你看那快速道路的示范影片，他们会在车上跟我讲说前进一点，后退一点。那个时候，其实很多时候我听不太清楚，所以你还要搭配手势的辅助嘛，又或者拍市区动态的时候，那个干扰都太多了。那这时候如果你们这边讲话有一个降噪的功能，对我来讲是会比较方便的，所以那时候ASUS说，这给我们试用看看的时候，我自己是非常期待的，但是呢，我对3C产品其实没有那么熟，所以今天这个介绍任务就交给你了。好，这个所谓的降噪麦克风音效卡，其实我有点疑惑，因为我对电脑这一块真的不是很了解。那一般我讲音效卡，想说就是装在那个桌机上那样子。那它这个所谓音效卡指的是这一块。对。那这一块是发挥什么功用？你不要看它这块小小的，它其实里面已经预先收入5000万种的环境噪音。比如说，我跟你讲，这种东西真的有时候听了我不是很相信。就像那个 GoGo 上市的时候GoGo Viva， 他说我们的配件搭配就100万种的搭配，冷静，不是啊，他所谓100万种搭配就是你装菜篮子就是一种，菜篮子加后扶手就是2种，然后菜篮子加后扶手再加这个什么保护的壳就3种，那乘起来几百万种，神经病。那它这个5000万种噪音我们一般日常生活中会有这么多的杂音吗？会有，比如说我走在路上通话的时候，马路上的车声。OK， 或者像最近下雨的那个声音，那或者像我们打电动的时候，会有键盘的声音对了，因为其实他们做很多是属于电竞产品，没错。那因为我自己是没有玩，我玩手游比较多，可是我们也知道，像他们在通话的时候，如果那个键盘声其实是会有干扰的，但是5000万种实在是有点夸张，那会不会连一些那种什么害羞的声音，他们都事先录进去？害羞的声音，比如说排气管很大声你骑在路上觉得很害羞类似这种声音，搞不好都有所以任何环境下它应该都可以使用，没错。那它使用的方式呢？它使用方式很简单，就是只要把你任何3.5mm 的耳麦接到这个头之后，你的耳麦就可以马上有降噪的功能。就是说只要是3.5的插在这边可以插进去，对。然后另外一端，我不管是那种很便宜的大卖场买的那种立起来的麦克风，还是耳机那一种麦克风，都可以使用。没错，就是任何的麦克风只要加上它，就变降噪功能。是。听起来就很胡乱，也不知道真的假的。那另外一端呢？另外一端就接手机嘛。对。那另外一端是 USB 的 Type C， 那另外它里面还有附一个 Type C 转 Type A 的接头。所以其实电脑、手机也都可以使用。没错。好，但是呢，就如同我们测试所有产品一样，听起来很厉害但实际上怎么样呢？不知道。那我们就直接透过实测来看看它到底降噪功能如何我准备了一段国军
最喜欢的文字啊，让你念出来，用愉快的心情念出来，然后我们在下大雨的情况之下去看看，如果我只用手机收音，跟手机加一般的耳机收音，是跟手机加我们这个降噪音讯卡跟耳机的收音，看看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差别。严禁涉足舞厅、酒吧、酒廊、酒家及有女陪侍之卡拉 OK 餐厅、KTV、色情理发厅、茶室、咖啡厅与赌博性电玩等不法及易造成危安事件之场所。严禁涉足舞厅、酒吧、酒廊、酒家及有女陪侍之卡拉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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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餐厅、KTV、色情理发厅、茶室、咖啡厅与赌博性电玩等不法及易造成危安事件之场所。好的，听完这段文字哦，让我也想起我还是国军的那个年代，对，好，非常的愉快。那刚刚这样子听下来啊，老实说，你说真的，你有没有去过那些场？没有，去了就糟糕了，没有。好，因为这个事情我比较在意是这个部分。好啦，因为音档的部分其实听起来很明显，对，我单纯用手机声，它就是有很多杂音，其实会听不太清楚，这就是我平常你们在车上，我在快速道上，我们在骑在拍的时候，我听到的感觉，杂音太多了，那再来呢，就是接耳机，那耳机其实说真的，听的就已经蛮清楚了，对，只是在那个过程中，像我们平常这样拍片啊，我还是可以听到你背景在发生什么声音，比如说你在那边跟我说，可以过来了，小生那边，那个子欣那边碎碎念说，怎么那么久，这些声音听得到，你会听得到吗？你打方向那声音，其实那个都还蛮明显的，那最后就是加上了这个神奇小卡以后呢，其实说真的，那些杂音就听不到了。对，这影片中大家也可以发现，只是呢，如果我今天单纯以降噪，我要听话听得清楚，我觉得它表现非常好。对，但如果要用在影片里面，我觉得完全不适合。这跟我预期的有落差，音质品质稍微比较没那么。因为我自己以前只用过降噪耳机，那时候我觉得太神奇了，那是我人生第一次。你知道我什么时候第一次用吗？那个坐飞机被升等，然后我才知道商务舱原来他们用的耳机是那个降噪式耳机，这太棒了！因为以前搭飞机看电影啊，下来都不知道看了什么，因为那声音听不是很清楚嘛，所以我在想说，会不会降噪麦克风也如此的神奇？但看起来它的作动方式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这个电子音会比较多，你觉得那个讲话音调都变了。那这个如果放在影片里面，大家可能看影片看得不是很舒服。那再就是它有一些字尾，我刚刚自己在听，它那个音会跑掉，对，有点被吃掉的感觉。可能你讲话讲到后面气比较弱的时候，它就把它判断成杂音了。没错，这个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所以原本我预期啊，如果这个加上，因为我们这一次所使用的耳机刚好也是他们提供的嘛，这个也是，这个就是他们电竞的产品的。那这一组耳机其实它是入耳式的耳机，它有耳麦的功能嘛。我原本想说啊，你就这样子弄起来，因为它有提供一个小包包嘛。对。我的小盒子呢，我就这样子收起来，在这个小盒子里面，放在我的摄影包里，因为我们摄影包尽可能的轻便一点。我想说当做备用，那目前看起来是不适合。
哦，因为这样听大家一定觉得不舒服。可是如果我们出去拍片的时候，你把它收这样小小的，当做备用，我们要语音通话的时候，我觉得其实蛮好的哦，因为它可以让讲话听得更清楚。是，好，所以拍片呢不要用啊，但是通话可以。那另外啊，他们这次其实还有准备一个看起来更厉害的耳机，就是耳罩式的。这个也是他们电竞类的产品，对 ，ROG。哦，那这个其实戴起来就帅，对，而且其实它本身就有降噪的功能，对，它的降噪技术跟我们这个降噪晶片是一样的技术，对。但是因为这一个晶片啊，这个音效卡它的好处是你携带方便，对，而且你任何的耳机便宜货你加上去都会有这个降噪的功能。当然，你耳机如果更好一点，它可能在处理过程中会更棒哦，但是它就是方便。那这一组呢，戴起来我觉得非常的帅。哦，因为其实过去啊，我自己以前对这一块真的不是那么懂，像我没有在玩电竞游戏嘛，所以我不知道说所谓电竞产品到底差在哪里。你以前不是有跟易达在玩？哦，那个如果啊，我的认知是这样啊，如果你打得很烂，然后每次上去啊，因为我后来玩就是比如 low 啊或其他的我都会把那个对话关掉，要不然他们一直骂我，心情不是很好。OK， 聊。我们没有在接触就偶尔玩的人，我会觉得说，哇，那个电竞产品都是很浮夸，那键盘会发光啊，滑鼠看起来很厉害啊。对。可是他们其实根本的设计原因是说，他希望你在使用的时候可以更舒服，因为你电竞有时候玩起来就一整天嘛，你是不是一定要舒服？对，那你也才能够专心投入在比赛中。哦，那在这样的前提之下，它或许造型浮夸一点没有错，但是我们一般人要使用也绝对 OK。就像你骑车。我可能没有比赛，可是我一样可以戴竞赛级安全帽，用竞赛级的手套嘛，因为它的配备、它的效果是好的。对 ，OK， 好，所以它有这样的产品，只是说这个东西呢，我原本想说，因为如果拍片绝对不会用这个，但如果你是在比如说我们拍的时候，你是要跟我通话，那用这个好像比较好，因为你也可以听得比较清楚嘛。对，重点是比较帅。你现在去赛车场，我们在拍片啊，它旁边就对话就这样，没问题哦，看起来很帅。好，所以要装逼的话就可以用这个。那一般来讲，我可能像这个，我们就以后就可能带着啦，这是山路通话的时候可以使用。OK， 好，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个关于这一组外挂式降噪 AI， 好，名字很长，总之就是这个神奇晶片的一个开箱啦。这个东西之后呢，我们会带着使用。然后呢，我们也希望说，因为其实我们日常生活中真的有很多东西我们自己去买了，那开箱就可以跟大家分享。好，那我觉得各位干爹。其实呢，我们是可以把这个东西好好的介绍，在各种场合我们都会帮你找到你的东西适用的产品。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我们一直在介绍影片都是这样，没有不好的车，只有适合与不适合。所以你们的所有产品呢，我们都可以把它做一个很完整的曝光。所以明年有机会的话，也许ASUS可以直接赞助我们车队，我们就做 ROG 车队 ，ROG 素人车队，对不对？然后呢？这个有很多应用啊，我们在旁边这个沟通的时候就可以用你们的产品，对不对？电脑我们在看 GPS 路线的时候，打开哇，你们电竞笔电，对不对？电竞手机那最后最重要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们在旁边要休息嘛，来电竞拿出来躺着的。跟 MotoGP 差不多。是，连电风扇都不用买，那个电竞风扇直接弄一整排这样。用电竞风扇那个电竞主机里面的风扇排一整排啊，都可以，对不对？宝可梦阿北都可以这样一排了，对不对？没有问题啊。说到手机，虽然我们诚真干爹，但我还是要讲一下，这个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它现在对应的，像我们的手机其实都不能用，因为它没有对应到 iPhone。对，它是直接在官网上写不能对应 iPhone 嘛？对，它对应都是 Android 系统的手机。好，那这个部分我觉得是比较可惜的。那因为刚好我们今天暑假有实习生嘛，我们的实习生他那个手机就是可以对应的，就可以使用了。所以这个我想也是一个问题。那或许未来他们可能会在针对这个部分去做一点改良，也许 iPhone 可以用。那如果这样，它通用性就会更高。但没有的话就。不好意思虽然征求干爹，但这个还是要实话实说，好不好？好，干爹别生气，要说好话很简单，明年赞助就好了。好啦，总之是这样。那之后如果再有一些神奇的产品，一些酷东西，我们再用钱买下来跟大家分享。OK， 好啦，如果想看更多奇奇怪怪开箱，更多浪费你时间、浪费你生命的废片的话，请记得订阅我们克里夫山频道。我是小三，我就下次见，拜拜，拜拜。